滴滴出行上市仅两天就遭到全网下架，是否意味着其烧钱模式正式宣告结束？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滴滴。我们都知道呢，滴滴成立于大约是10年前左右啊，当时呢，它和快滴是国内两家著名的打车软件企业。那么滴滴当时的背后呢是腾讯，而快滴的背后呢则是马云所在的阿里集团。当时两家呢是打得热火朝天，每一天补贴给司机的金额是超过了1000万人民币以上。那随后呢，滴滴和快滴进行了合并，并一致开始呢进攻优步在中国的业务，并且在几年之后正式收购了优步中国，也就是我们说的 Uber。 但是呢，别看是滴滴在中国的出行共享出行已经一统江湖，但是呢其日子并不好过。实际上从滴滴成立到今年在美国上市之前啊，第一季度之前，滴滴几乎是年年都在亏钱。那么根据他在美国上市之前所披露的财报显示，在过去的3年，2018年、2019年和2020年，滴滴的净亏损额分别是150亿人民币、97亿人民币和106亿人民币。所以现在网上所流传的是千亿的滴滴、百亿的亏损，一点都不为过。那么在6月30号正式在美国以14美元价格上市之后，仅仅两天，滴滴呢就被中国的这个监管机构涉嫌以网络数据安全泄露而进行了调查。那么其软件呢也在多家我们知道的这手机商店呢被下架。但是我们要提醒一下的呢，虽然它的软件是被下架，但是目前已经安装在手机上的软件可以照常进行，换句话说，司机可以照常接单，乘客也可以照常的打车，但是新的司机和新的乘客就不能再注册了。那么这个消息发布以来呢，我们知道在最近的朋友圈、微信以及各大中英文的媒体上啊，都是说到呢中国的打车巨头滴滴啊连续两天股价暴跌，从上市当天最高一度达到 16.9 美元啊，之后就是连续下跌，在本周二美股交易时间段内呢，滴滴的收盘价仅仅只剩下了大约是 12.50 美元左右，也就是下跌幅度约为 11%。 那这是不是意味着滴滴以后就没戏了呢？我们其实看这个问题呢要分为几方面来看。大家都知道滴滴之前是在亏钱的啊，正是因为它亏钱，所以它才要急于上市。从滴滴成立至今快10个年头，它背后的投资者啊几乎包含了整个金融圈，从腾讯、阿里、软银、高瓴资本、红杉资本，甚至于苹果也对其进行在过去的接近于40轮融资中或多或少的都进行了参与。那么这么多人，这么多的企业都投了钱啊，都指望着这个鸡最终是能够下单，那到现在都10年了还没有盈利，那咋办呢？那就赶快上市啊，再不上市的话难道还在融资30轮再过10年吗？啊，那么如果要上市只有三个地方可以选啊，主要的话 A股板块它的要求是3年盈利肯定是没戏。港股方面呢，由于之前刚刚拒绝了一家小的出行公司，它同时对监管也有比较高的要求，要求企业的盈利能力能够达到一定水平，因此年亏百亿滴滴上不了。那么看上去只剩下美国方面，更重要的是呢，美股之前的优步和 Lyft 也就是国外的两家打车巨头已经分别上市，因此相对于来说滴滴的参考价值，特别是我们说的市盈率和其估值已经有了一个参考。所以这一次滴滴选择非常低调的在美国上市，它既没有敲钟也没有庆祝，但是即使是这样依然在上市两天后宣布下架备查。很大一点原因在我看来可能是中国不愿意国内的企业在中国赚钱，但是呢去美国上市给美国的投资者和股东来分红。但是不管怎么样，我们要知道一点，滴滴创造了很多的社会就业岗位，它有超过20000名的司机，也就是说这20000名司机实际上他们平时的共享车成为他们的一个主要收入。因此我本人预测滴滴不可能因此而倒闭，因为它背后其实牵涉的是成千上万个普通底层工作岗位的关键需求。但你要说它什么时候能够股价翻番，这个也很难说。应该这么说，滴滴所代表的未来的共享汽车或者共享的互联网经济，在未来的监管要求会越来越严格。但是我还是对其是比较有信心的，但是关键的一点是，它到目前为止还在亏。我个人的投资理念是喜欢购买赚钱的公司，而不是亏钱的公司。因此，如果什么时候滴滴能够宣布它的主营业务就是共享车业务呢，能够开始赚钱了，那我个人认为，那我们就可以真正开始考虑大举建仓。在目前亏损的情况之下，特别还在被网络检查的亏损检查的情况之下，目前不适合去抄底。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